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孙越。这个夫妻两个，大家在一起聊天，不聊天，看电视，偶尔说说话，哎，突然谈一件事情，两个人的观念完全不一样。那在我来讲，我认为这是对的，在他认为那是对的，这就说出来对与错。在很多的事情上，工作的环境里头，学术的环境中间，社会的评论上，对与错，好像我们都很认真，很认真，非要找到一端，哎，站住。那我们认为我们站的都是对的那端，所以因此我们也看到了很多这个政治的评论、社会的评价等等等等的对错，对错。其实很多人都有对的时候，只是他的角度不同，在别人来看的话，那就是错的。如果说我们自己跟人家能够多一些沟通，求得共同的一个谅解，不是为了你和我，是为了我们整个的一个环境来着想的时候，那个对与错越变越小，反而变的是什么？我们共同的怎么样的做一件对的事情。人会犯错，犯错的时候我们应该给他惩罚，那是法律的制裁，不是口水的来责备。还有呢，就是在这个错的人来讲，他既然是已经接受法律制裁，或者已经蒙受到了这个大家给他的指责，那我们也应该从另一个角度来讲，不是就冷淡他就过去了，给他一些关心。我一直认为人与人之间不能够长时间的就是这样，这是坏人，这是好人，我站这边就看坏人。如果永远是这样，大家各站一方，都认为自己是对的，那请问这样的会在最后的结果到底会怎么样？所以朋友，对和错之间我们找一找，怎么能够融洽，怎么能够谅解，怎么能够共同的为这个整个的一个大环境着想的时候，我想那个对跟错就不是那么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我们整个的这个大环境来得会好一些。上帝赐福我们。